像你吗？是每次打完了以后脚再到，或者是脚到了以后手再打，老是对不上节奏的。所以今天跟你讲，这个反手脚下和手上的发力的时机要一样的，这样的话你的力量才能最大化。所以每当我们一启动完，第一步一定是并步，并步的同时你就要完成架摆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当你转身做弓箭步的时候，你们也知道弓箭步一定是脚后跟先落地了之后到前脚掌，然后当你脚后跟一落地的同时引拍，这个时候由于有冲力你就开始踩地，一踩地的同时啪就开始挥拍。所以这个就是反手的击球时机，并步架拍，脚后跟落地引拍，踩地的同时发力挥拍，这样的话你的反手力量就可以手脚合一了。广义让广大的球友受益。有什么羽毛球上的问题，可以进入我主页粉丝群和我深度交流。